提前点火了，必须的，遥控就能提前给它预热。哎呀，我说我刚才外面真冷，这车里真暖和，而且有个暖心的配置啊，方向盘有加热了，是吗？哇，对东北太友好了。东北那不光是有这个第6代不更换的4驱可以东北用，这个方向盘加热也很实用啊。对呀。你好，小齐。我想去小河沿早市。为您查找到多个结果，已经帮您导航到小河沿早市了。小河沿早市走了，又称为东北第一早市，真假的？哦，那里边有什么呀？有就是老早就有了。露天澡堂呢？这一宿没见，这停的车这么多。我要替广大东北老百姓说一句话。以后在东北卖的车必须前后排都得有座椅加热，是，最好有远程启动。最后你这两边车看得见吗？你看那360度透明的，看着没？哦，而且你看它底盘，它不光是那个4周360，它那关键什么底盘也能看见。是的，像什么就是所谓什么360加180等于多少？540啊，540。我数学不好，我那看前头那个热气腾腾的样子。不，有个残疾人，